病啊！你開過嗎？吹水啊你，炸過未㗎？退錢，回水，回水，結束了。散水了，冷清一個人也沒有，水盡鵝飛咁嘅。這個我非常喜歡，呢個至啱我心水啊！你醒目一點吧，你醒水啲啦，威風威水喎！你找我拿錢嗎？你揾我度水，你揾我度水啊？成功點水，互不干涉。嗱，大家河水不犯井水，怎麼幹活幹到一半就不幹了？我們做到唔湯唔水咁嘅。粵語裏這麼多水啊，把我聽渴了，好想喝奶茶。要是有無糖奶茶就好了。那你一定要試試阿薩姆新品無糖奶茶，入口是淡淡的茶香和奶香，增檸糖不僅沒有添加蔗糖，也不含代糖，熱量僅相當於半個牛油果，正適合你這種忍不住嘴饞的人。哎呦，真香！拿點錢給我當路費吧。喂，度少少水嚟俾我做水腳咧。我也不是很清楚，我都一頭霧水嘅喎。你看上去沒什麼水平。你都幾水皮喎，他一直都不喜歡露面，佢不嬲都潛水㗎啦。一想到站裝的美食啊，流口水啊！